大家平安，熬早，请咱做伙来献开咱的信息，请咱献开信息347首。来，请咱来看信息347首。主耶稣，我要挖克你。咱来唱第1节甲第2节。请做伙来。主耶稣，我为我可你，就当可你，困求你是我个小我到至死。第2节。我为我可你下边我跪伫你脚前，困求你是我怜悯我到至死。真好哈！但是咱等的速度会当较紧小看咧吼。咱即摆来念第3节甲第4节吼，请做伙直接来，预备来。我为我可你来赞我，你的宝贝。第3节，求你给我为你加薪受恩惠。第4节，我为我可你来赞我，因所个至死，困求你是上看我因我该因无你。好，我拄仔发现一个唔对吼，就是咱的这个有这个1、2、3第7个小节3拍呢，唔通拖遐久哦，哈大大家拢拖了上欢喜啊吼。好，来，咱搁来唱第1节就好吼，第1节啊拍，咱来注意预备，来，主耶稣，我为我可你，有通可你，困求你是我救赎我到至死。好，真好，请甲咱搁来献开咱另外一首的信息181首。同心而乐，上帝这2首信息咱拢真熟哈，请咱献开信息181首，咱就唱第1节甲第3节。请做伙来。当心我的体背，主人耶和上帝，听堂里面无强无气，照顾天顶地个。信息关你讲我万米，对天讲的恬淡的事，何人该讲？第3节，咱搁唱一摆第3节来。我的上帝信息，关你讲我万米。
好，咱练歌到遮，啊，请咱记得甲咱的手机啊关做震动，还是关音。
耶和华，阮的石盘，救赎阮的主啊！愿阮的嘴所讲的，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，你着接纳。这是咱三甲来吟圣诗181首，同心学落天父，咱起立来吟全首。徛咧，用新的界面来做咱的信仰告别。恁着尽心尽性尽听主你的上帝，即个界是大个，也是头一个。第二个也请亲像是讲。咱会知恁是我的学生，请坐。这是咱用课文方式来交托上帝的话，记在课文第6篇。上帝啊，求你保护我。我捌对上主讲，你是我的主。地上的圣徒实在真尊贵。去坦白生命的人，一定加添痛苦。我毋参与因的献祭。上主，你是我的产业，我的福杯。你将真水的土地分予我。我要称赞，甲是我的上主。我不时感受上主的同在，所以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神快乐，因为你未甲我放弃伫阴间。你会指示我人生的道路。伫你的面前，我有满满的欢喜。这是咱三甲来祈祷。亲爱的主上帝，你是耶和华以勒，也是供一切的神。阮感谢你所创造一切，每一件事拢掌握伫你的手中。感谢你伫阮祈求的大声，你已经知阮所需求的，你知阮所关心的，并拟定计划甲制度，而且为阮开路。伫阮未求的大声，伫你的
伫阮求你的时，伫你的时间的内底面身来回应阮的需要。求你嘛原谅阮的谦信，想要试用靠家己来解决一切。求你帮助阮，得较济会信靠你，选择承认、相信你所爱行的，是超过阮所求、所想的。我嘛感谢你，因为你要彰显你恩典、和平的道路，选择并供应你所疼的人诚侪。阮教会会忠直为你的教会来所用。阮今日早起嘛感谢通借着牧师所带来早已经准备好的丰盛、良善甲祝福，并且伫礼拜煞要为阮身躯灵的忠直来做教导，互阮无论伫什么款的情况下，拢通学晓知足甲敬虔。祝阮听你，永远信靠你，奉最后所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圣歌队今日所带来挂心尊主做大。我是我的伤悲所
阮牧师要将风声传予人。歹势歹势，来，咱看一节的圣经，记在约书3章，咱要第7节看到11节。对上帝特别的恩赐，通过伊大能力的运行，我真做福音的采用。我伫上帝所有的子民中是第一姊妹世，伊竟然使我恩典，通将基督算袂了的丰富的福音传予外邦人，通予所有人明白上帝安怎实现伊的奥秘，创造万有的上帝，伫过去的世代有将即个奥秘稳握起来，是要伫现今的世代通过教会，互天界统领者、权力者，拢通认捌上帝各款的智慧。上帝安尼做，是根据伊永远的旨意，即个旨意已经通过咱的主耶稣基督实现啦。上帝祝福伊家己的话，今日早起，牧师所带来是将风声传予人。咱就感谢牧师对远的心力来到咱这个所在。敬听的老牧师、中间牧师团队，咱在座的中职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感谢上帝，互我阁有机会来到咱东门教会，咱要做伙来领受上帝的话语，咱阁一遍做伙来感谢。主愿你的话，甲你的